它是我们如果谈水，它算是一个自然科学了，自然科学，但是它本身跟人的关系几乎就是完全不可分割。个人知道，每个人身上的水就占掉你体重的一大部分，2/3以上都是水。你现在所接触的这个空间也都是水，你看不到的这个水汽，湿度的多寡其实就是水分。甚至刚刚很多人提的这个要限水，或者什么时候有灾害，或者气候暖化，这都是水。所以这个水的层面，它的管理如果从气管的角度看，它本身大家都不大留意它，反而这个工作是大部分摆在政府。那当然也有民间的企业会帮忙，甚至当然民间也可以用水来生产一些作为一些生产的一个材料或者一些用途但是整个这个水它的面向实在是太广，所以我今天如果要来谈，也只是稍微一小部分跟大家分享一下。各位也随时，如果我讲的一半有什么问题，随时可以帮我打字，我们来谈下去接下来我就来谈一下。那我今天跟各位报告的题目就浅谈一下这个水资源跟台北的它这个是往前的。是没关系，因为往上走一下。再往不动对的。有了，跑掉。这个不对，那个按到哪一个？在右手。OK。第一个跟各位谈的，看看水跟人的关系我大部分还是用一些看起来还蛮美丽的照片这个才看起来就很漂亮，蜿蜒为什么蜿蜒？今天可能没那么多时间来谈那个牵涉到水源的问题。各位听过天文吗？地文那是什么？天上的星象，地上的星。英文都有一个 LOGY 嘛 ，log 什么逻辑？log 就是学问嘛，心理学也就是一个 log，对不对？那水文就是水的学问。那我们今天大部分会谈到水这个所以文就是一个学问。这是台湾的照片吗？不是。这个，我想水刚刚已经谈过了，它是我们整个生命中的要素也是一个文化跟文明的一个发源，一个起源的一个源头这个其实就是大家一开始学就是说什么空气、阳光跟水3要素，对吧？所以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从一开始古代就需要水，就是你光是要活下去就是要水。那你要吃东西是要种东西，或者吃这个畜牧方面都是要水那你要生产，如果你现在要做一个工厂，是不是也需要水？其他各方面的生产都需要水的，对吧？高科技这些都是要水。那么生活品质提高以后，就谈到这个生态，生态也就是整个环境的一个保护。大家现在买房子都喜欢买有水的地方，漂亮那感觉很舒服，所以这个水，这边就可以看出它多重要怎么会一直我这个爱好是这样的。我们从历史上来看所有的这个文明的发展都是跟水比较有关系。像这个中东两河流域，在这个就是纪元12000年以前这有两河的一个文明，这2条就已经在这个中东地区。这各位如果要去旅游的话，像这个伊拉克、伊朗、叙利亚，其实这个是很有文化的，只是这边比较战乱比较多那我们来看看埃及，它的一个主要的发源也是尼罗河，整个尼罗河，这个就是一个三角洲，这个要出海的地方。这个大概，当然这个也都是西元5000年以前，这个当然是它的文化的发展。这可以看到埃及人当时取水灌溉的一个镜头，这个照片图片不是照片。那么当时罗马帝国在开始打仗征服的时候，其实也是要水，所以他在法国的这个地方就做了这个水道桥。
这个当然比较晚一点，7年前19年，这一道一道的都是运水的，不是走车的。好，各位，这条是什么？它上面水在里面了。对，这个里面是一个槽啊，我们叫做，如果专业名词叫渡槽，就渡过去，就是水槽了。水都是水是吧？水往低处流，水是受地心引力，一定。我们假使那个时候没有很好的机器，没有电或者没有其他的一些设备的话，你想办法都是把水从高的地方让它顺着势一直往低，所以它这个地方一定是这边比较高，它慢慢流到引到别的地方。它如果这个水从这里引到这里碰到这个山下来了，再上去就很难了，不是上不去，有别的办法，它就是搭这个桥让它自然流过去。你如果我最近2个月前到京都去玩，刚好也看到它一个模仿这个罗马建筑的水道桥，很漂亮。那么其实台湾也有这一方面的建筑。你如果去喜欢爬山到这个平等古郡，你在走的时候，它弯弯曲曲都是靠我们叫重力，就是地心引力，就是它设计在山里面绕的时候，都是从高往低的，最后刚好算到这个地方流到平等里。比方说从哪里，它有3个不同的高度，这个都是原理都是一样。它那个桥为什么用2层呢？是两边都不是，它有的水它是有的是走水，那有的就走车子，看它怎么设计，有的就是做其他的用途。就像如果谈到这个，有的交通也有分，公路在上面，铁路在下面。如果是讲大陆的长江第一桥，你如果去过武汉，去那个叫什么黄河楼啊，你往下看，那个是整个长江几千公里第一个跨河的桥，那个就是上下是不同的走法，就是它其实力学是一样，就等于它是方便啊，上下可以走不同的东西。这个跳回来，这个操作有点问题。这个看看中国的一个历史啊，最早的发源大家都知道是黄河流域这个文明的一个发展，最后才慢慢发展到长江。但它整个的一个文化还是绕着水。那么各位如果有去大陆旅游的话，都江堰、四川的，它到现在就是秦始皇那个时候建，它已经营运了2000多年，还是好。那当然，当时的结构大概都是这种木头或者石头这种竹子绑起来。现在后来经过改建一些，像这个是钢筋混凝土一个堰，所以为什么能够营运那么多？当然，简单的一个道理就是不要与天来抗衡，就是要顺天而为。人不是人没有办法胜天的。这个人定胜天只是需要很大努力，实际上没办法。所以做久了这些水的工程就知道，人是不可以跟大自然来抗衡的哈。这个早期的交通啊，三峡都用这个拉在旁边拉了哈。那么早期也有交通的运输，中国到现在很多运河还在用南北。早期这个皇帝出行都是这个。像那个都江堰可不可以用镭射笔指一下哪些是2000多年前建的？全部都是啊，它全部都是。不是这个当然是后来改建的了哈。这个地方叫做鱼嘴，就像一条鱼的嘴巴。那这个地方叫宝瓶口，这照片不够完整。简单的说简单说它的原理这个岷江就是到四川盆地，四川这个天府之国。实际上这个水从上游在这边下来，它这边就把它弄成一个，本身也顺着地形它就形成一个这样的一个像一个鱼的嘴巴。你到现场去看，就像一个鱼的嘴巴。它在这个照片讲比较难一点，它是在比较大水的时候洪水，所以两边都满的。实际上它是在水比较不足的时候它用这个堰挡起来，这边的水就会流到这边来，那这个地方不会进来。这个是真的水太大，所以又溢过来。它这个水是从这边就下去灌溉整个四川的一个盆地，所以就是形成一个非常富庶的一个。那它的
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可以利用它的自然在洪水的时候，这个就打开了，就全部进来。那这边的一些泥沙或者乱七八糟的水就不会走到这边来，不会淹这边来，都往这边跑。那真正再大到某个程度，它这边挡不住，放网不够，它还是从这边又回来。所以它完全是顺势而为，但是它并不是不需要维护的，所以它每一年还是要做维护。它古时候的维护，它很厉害，它知道怎么样观测，它插一个这个标志在里面，多久要清一下，多久要怎么样，所以它就一直维护到现在，等于是水利界的一个非常有名的，就是现在一般像台湾一下子就淤掉了，淤积满了，不能用。这个就是能够维持它的一个，简单来讲，真正的堰，主堰是在这里，堰跟坝我们很难区分，一般就是讲小一点的叫堰，大一点的叫坝。当然如果在政府的定义上，它会规定多少公尺高叫做坝，或者蓄水量多少叫坝，多少以下叫堰，但是。这个简单的定义就是堰比较小，坝比较大。那像绥社水库那个是水堰还是坝？坝，那是水库的。水坝，标准的坝，因为它非常高，100多公尺，这个就很矮，不是对了，相对来讲这个就很矮。这个是台湾的比较早年的一些。为了要取水，当时都是用人力，用一些石头、一些竹子木头、一些人受力做这个建构这些人力的一个灌溉。这些镜头，我想我们这些年岁应该还有看到这些镜头各位看日月潭，各位常去玩，风光明媚的日月潭，拍得很漂亮9·2地震，震央就在这边，这个当时都瘫掉，现在都长得蛮好。这个各位什么涵碧楼什么住的地方就看。其实大家不知道日月潭是一个水库，都以为是一个天然湖泊，实际上它很早的时候是一个比较小的天然湖泊。那为什么会做成日月潭？就是因为日本在统治台湾的时候，为了这个电力的需求就是要建发电厂，这个就是所谓的日月潭的水力发电，在1934年它开始兴建，它就需要一个水，这个就是建这个坝，叫水社坝，然后把水本来一个小的一个天然湖泊变成一个比较大的湖，这个湖呢就是这个，现在看。那它，这个要讲，当然历史比较那个。这个水它本身因为集水区来水的范围的一个范围比较小，它是在浊水溪另外一个地方叫五界那边做个坝，有从隧道里面引水进来。如果你喜欢玩的话，你住在涵碧楼的教师会馆，你走过来看这里，这个就是这个水社坝。以后你去就骑脚踏车过去好漂亮，看看很平，很多人在那拍婚纱，就是水坝。实际上这个地方一个坝，这边也有坝。这个地方有2个口，实际上是后来做抽蓄电厂它的取水口。那么这个大关电厂现在还在，那么它的取水口在这里，所以实际上它都是电力为主。当时这个集集火车线也是为了电力而来。为什么？他要做电厂，要运很多那个大的机器发电机什么，没办法运，就坐这条线。后来就变成可以运一些产品出去，包括这个香蕉或者糖什么其他之类林业。现在当然变观光。实际上，它最早的起源是发电，水力发电。不好意思，我这个还是。不是这个地方跑掉了，我大概是按的有问题。这不然你讲按，我们从这边帮你控制。就是你说换下一张，好，我这个控制的。所以你就用那个
荧光笔用那个好镭射笔就好了，那个就不要。那我就麻烦你了。哎，对对对，你只要喊下一页就自动的就变了。这个水利的利用，刚刚讲水坝，到了外国，他也开始做，科技比较进步，就做的更高的。大家去过拉斯维加，就可以去参观这个胡佛的，对吧？胡佛坝，这个就非常的高，在1936就建起来。那台湾的最高的坝，就刚刚讲那个，我们认识那个，他是在这边把这个，在1974德基。那么实际上，在一条大部分的坝，当然是大部分了，不是绝对，是建在河川上面比较多。那么在美国，它为了充分的利用在田纳西这个溪流上做那么多个坝，那么实际上它一个用完的水放下来，再用。当然有的水如果取走就不能用，假如是发电，它就一直下来，这个就叫梯级的开发。它1933，它通过一个特别法，到现在这个法还存在，所以它这个做了很大的贡献。它跟核能发电、火力发电还有其他的航运什么都有关系。那么台湾也一样，各位如果去大甲溪，整个这个上面也是我们叫梯级开发，从德基这边一直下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德基、青山、古关、天伦、新天伦、马鞍，一直到下面有一个很有名的石冈坝。那么上面呢，几乎是电力公司全部叫做发电用，那么石冈坝是自来水用，这个也是一个梯级的开发。下一张，我们来看看很有名的长江三峡工程。这个也很有争议的一个工程，有正面的评价，有反面的评价。但是在整个大陆这么大一个幅员，这么多人口，还要吃饭，还要经济发展，在这个情形下，他就做了这个，最后就是讨论很久，终于来做。那这个水库主要的功能反而是防洪，也就是说，它这个是坝。这个蓄水量非常的大，那么它2009基本上是完工开始运转。目前有一些小的内部的小的发电机，今年好像去年也全部完成，大体上这已经营运了很久。那么它从长江这个地方海口一直进来到这个宜昌到武汉，这个就是剖面图看到三峡，实际上它在上面。金沙江又在盖这个水坝，这个就是它正在盖的这个水坝。那么这个地方这边是四川，这边是云南。那我先年去考察，应该4、5年前了。弄一个大住的地方，他们的内部的，就是工程人员或者也算接待的地方，接待那个店子是台湾第一人。台湾第一个到这个地方，欢迎用的词是台湾第一。下一张，所以整个水库陆续兴建，当然我们基本上还是尽量，如果不要建水库就能取得水，就不要建水库。但是实际上水是不够用，因为等一下会讲一些道理出来嘛。那么所以水库变成一个，这个是民国52年新建完成的石门水库。那么水库变成本来假设只有发电或者其他功能，到后来都变成一个多功能的使用。像这个除了自来水，那么它有发电，也有做航运，那么有灌溉，那么当然也有防洪。所以大概就是一般我们说水库有很多功能。当然这个它怎么样去调序怎么样去操作，发挥它的功能，这是比较专业的一个问题。下一张。那么，这个开水库、发展水利工程，不光是水库，我常常会动到这个文化的古迹那么这些年来对于这个文化、人文跟环保意识是越来越提高。这边是一个例子，就是在尼罗河在这个他们在做阿斯旺水坝的时候，就是这个原来的古迹就是往上。那么这个是三峡工程这个。张飞庙也是往上迁，因为这个水就淹在水里面，这个往上迁，这就表示人的一个发展对这个有重视。下一张。那么同样的，对于水里面的生态
我们最常知道就是鱼吧，鱼其实有很多啦，很多生物，鱼的一个建了水坝或者建了什么电厂以后，它就不会再游过去就切断它的一个动力。像这个就是在美国加拿大这边的一个电厂，可以看得出来，它做这个鱼梯做得很漂亮。那真正的做得好的话，鱼是真的可以走的，它会往上溯，一直跳下去。你如果到台湾这个，其实台湾蛮多地方有，最比较成功的早期日本做，就是在乌来这个七尺这个地方，七尺加油站那边有个堰，那边对面就是鱼梯，很多人就坐在鱼梯那里钓鱼，抓，因为鱼都走了，都被它抓，所以这个没有这个鱼梯。就截断，中间有这个好像中间有一个隔板是吧？它这旁边可以留的，它就让它这个速度控制啊，还有一些水量的控制，这个每一个鱼道啊都设计的不一样，它会设计它的形状，并且有时候可以转弯或者怎么样，改变它的流速或者是，并且这个坡度也都不一样。它那隔板有什么功能？就是那个中间那一板它这个就是鱼哈，这个就好像模仿一条河哈，河里面不是有一段水很急，有一段水很缓啊。它这一段实际上就是急流段，它有时候跳累了就到这边休息一下，应该是就是这个意思。它都是经过一些实验，哪一种鱼，这个附近哪个鱼比较多，它的习性怎么样，你做的，甚至这个爬坡的角度、坡度都有考量。所以这个就是流速，你完全就让它没有这个，就直接刷很直，它会跳得很累。一般的河川应该就有缓流段跟急流段，是吧？你看到旁边比较缓。这个大陆做三峡以后，这个很有名的中华鲟就已经濒临绝种，所以他们如果你去旅游，也许会参观，它有个复育中心，这个是他们那个总经理在放流，我们叫放流。放流其实就是把它育种长大以后把它放到，这非常大，你可以到这个房子可以去看，可以到房子这么大，这长度啊超过这个。其实长江除了有鲟，还有那个鲸豚，淡水的鲸豚，现在也是白豚，现在就说只剩下最近在调查出来，只看到几十只。我这个也缺上稿，下一张，不好意思，下一张。那么人对水，人都是比较亲水的啊，所以就是说，除了这个刚刚讲的这个各方面的需求以外，对于这个休闲啊、游憩啊，也希望有干净的水，有充沛的一个环，就是美好的环境给大家。尤其住的地方的话，更是希望青山绿水。这个是台湾的哪个地方？有人住这边吗？大台北华城旁边有个什么秀冈山庄那边，真的，看起来像外国的，对，所以人是跟水就是这样的啊。下一张，其实世界上比较大的城市尤其现代发展很快，它旁边大部分都有一个河系，不是绝对，但是大部分，即使没有河系，它也要想办法把它水拿回去。这边就是布达佩斯，如果去过的话，这个应该奥地利这个萨尔斯堡这个河，东京的这个旁边的河，上海这个浦东在黄浦江，下一张，看我们台北，我想今天来大部分，也许大部分是住在台北，不管是台北市或新北市吧，那么它所环绕的就是淡水河系，那么这个空拍的是新店溪，那么这边当然叫淡水河，这里看不到的是大汉溪，这观音山这个是火车站这应该是华中桥。现在当然河川里面都这个绿地的使用都蛮漂亮的，实际上人住的太多了，这样看一张，下一张。
所以整个利用这个水对于这个生活就是说大家就会想到说，我们平常用的水，那我们这个甚至工业上的或者用的电，很多都是水来的，包括现在的一些油气啦，或者一些景观都是跟水相。这只是挑一些感觉很愉快的照片。下一张，刚刚看过愉快的照片，再看到这张好像不怎么好看。水还是问题很多我们所面临的问题。这个照片是石门水库在上一次艾利台风很大的一次台风过后，上面漂流下来的这个漂流物跟一些烂泥下一张。所以水的问题，我们这边大概把它归纳一下。第一个，水是不是不够？第二个，是不是水太多了？第三个，是不是干净？近来所面临的挑战，刚刚我们指导了这个气候变迁，还有怎么样让以后我们对水的问题能够正常的一个发展这个就是有趣的问题。下一张，我们来看整个地球上2/3都是水，但是97%多是咸水，只有2.5是淡水。淡水里面又有的是冰川冰山，然后这些等等的地下水。真正这个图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个就是说，一般在地表的这个水不管是在海里面的、河川里面的、湖泊或者其他地方的水，遇到太阳的照射就蒸发，蒸发以后形成云或者怎么样，遇到冷的空气就降下来，降下来当然也许是下雨、下雪，还有什么雹各种形态，下来以后就往低处流了，所以有的就掉到这里就开始蒸发了，有的被渗到地底下，有的被这些植物吸收，有的沿着河川走，有的停到湖泊，最后这个又形成一个我们叫做水文循环，就是整个水的在地球上的循环。根据统计，大概现在最近10万年以来，这个水的这个循环的总量有问题。我们这个里面讲说2.53是淡水，然后冰川、冰山占了1.74，然后地下水占了0.76，这两个加起来就已经2.5了。对，还有一个0.01跟0.02，刚好2.5。所以我们看到的只有0.01而已，湖泊、河川的，是吧？冰川、冰川我们看不到。不是看不到，是不能用，没有办法用。对，而且可以用一般也看不到，要到对到南极、北极。阿拉伯就把那个，所以我们到处看到的湖泊、河川那个，对，只有0.01而已啊。对，非常少。所以我就讲这个循环我为什么现在来讲这个图？真正在循环里面掉下来，你才能看到能用的在这里。参与水文循环作用的水，占整个地球上面的水只有1.6%。那1.6里面有的又是大洪水、暴雨，一下就流到海里面，你也没办法用。那真正的拦下来或者你取得用，只有0.53。所以水虽然很多实际上能用的很少。而且我们在用的就只有湖泊、河川、沼泽而已，其他都地下水还有地下水，地